我觉得设计洗碗机的人，他自己在家肯定没洗过碗。哪个正常人他自己买了洗碗机之后，还把锅和碗分开洗呀？谁家的锅碗刚好就是你洗碗机设计好的20寸？谁又会在开车的时候掏出手机去设置一下，把洗碗机的门打开来散热？不要说我挑剔啊，我的钱也不是大风刮来的。如果买来一个洗碗机还需要我伺候它，大妹，买洗碗机一定要看好下面的4点，不能说让你完全变成大爷吧，但是起码不会让你再当洗碗助理了。首先就是功能要尽量的多，因为厨房要洗的东西真的是太多了。一般的洗碗机就只是单纯的去洗碗，你想要洗别的东西哈，那对不起，自己动手。但是如果你买个功能多一点的洗碗机，不但能洗菜、洗水果、洗玩具，还有专门的地方放容易脆的红酒杯。总之呢，一锅出的感觉，你们用过就知道，真的很爽。这样1周的备菜也很快就搞定了。然后呢就是容量，当然是能买多大就买多大。我们家虽然只有3口人，但是呢我装的也是17套的。家里来客人哈，洗碗可以一次性到位。如果你真的想要省水省电哈，可以选择这种能够单独分层洗的。餐具少的时候，你就可以只洗1层。大的洗碗机哈，它还可以调节碗篮的一个高度。要是老房，你就装这种可以独立款的，有水有电就能装上。家里如果正在装修的，就装这种全嵌入的，做一块和柜门一样的面板，橱柜一体，既简约又好看。关于烘干，惊雷的太贵，余温的太差。之前呢，我就建议大家可以在热风烘干和自动开门里面选。如果你想要烘干效果更好的，也可以选择2者结合的。以我自己装的这台洗碗机为例，像它洗完了哈，就可以自己弹开门散水器，同时持续的吹热风烘干。餐具和内壁哈都没有水珠。我终于不用盯着什么时候洗完去手动的开门了，也不用担心什么时候忘记拿出来在里头发霉发臭了。这种如释重负的心情，你们都懂吧？4，还有呢，就是洗碗机的储存消毒功能一定要有。如果没有的话呢，就需要我们洗好之后把碗碟一件一件的拿出来放在外面或者是消毒柜。有些人家吃饭前呢又得要去用开水烫碗等等，比手洗的工作量会更多，时间久了真的会疯掉的。你看惠曼的 S3，它还有5星消杀的认证，它的宝宝除菌功能哈采用的是巴氏消毒法，有孩子的家庭更加的能够放心使用。您就说我无所不能。